大家好，这里是苏小和批评书，包子南巡啊。这个昨天呢，应该是搞了一把高潮啊。包子南巡的高潮是在昨天，在深圳的这个特区40年纪念活动，然后呢做了一个据说是非常重要的讲话啊。这个东西呢，我们得要说一说啊，而且的话，在中国的政治生活之中，这应该是最大的看点啊，也是预示着未来中国到底有没有可能出现一个类似于当年的邓小平的南巡的这么一个政治的效应啊。我们简单粗暴不可能啊，包子没有新东西啊，全是片儿汤，全是旧货色，全是这个庆丰包子的这个垃圾东西啊，全是地沟油。但是呢，有很多重要的信息我们可以分析分析啊。首先，第一个与他的讲话无关的信息啊，是一个现场的一个情况。什么呢？就是包子里一边说话一边连续咳嗽，咳嗽了好多次，咳嗽了10几次。然后呢，这个中央电视台呢还挺这个体贴，每次包子里咳嗽的时候呢，就把这个镜头就挪开了啊，剪辑的还挺快。完了以后呢，你看不到包子里咳嗽的样子，但是你从那个麦克风里面呢，能听得到包子里咳嗽的声音，所以呢，就开始议论纷纷了嘛。这个没办法的事情啊，实际上他是包子呢，包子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这个主席啊，是吧？是一尊呢，定于一尊呢。所以你在这个大庭广众之下这么连续的咳嗽10几次，这搁谁都要这个议论纷纷，搁谁都要猜测你是不是有病了，是不是快死了啊？尤其是在这个时候，你这么咳嗽是不是得了冠状病毒了？是不是自己拉了一泡屎自己吃了？是不是自己放了一毒自己中招了？这个东西都会议论纷纷的。你想想，如果是美国的总统川普在一边讲话一边咳的不行，那可觉着全世界都要关心他的咳嗽了，是不是？那包子里好歹也是人类命运的共同体的总设计师啊，是不是？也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总加速师啊！你咳的这样，人家能不议论吗？是吧？所以有好多种说法其中我觉得比较靠谱的一个说法就是说，包子里刚刚在这个见过林郑月娥林郑月娥呢，在香港呢，曾经在一个所谓的记者招待会上然后呢，他的身边的一个跟他贴得很近的一个工作人员感染了这个冠状病毒而且当时林郑月娥呢没有戴口罩也不知道是为什么平时都那张丑陋的脸那张这个大妈脸都是包着一个口罩的，这会儿不知道怎么没包口罩。完了以后跑到这边来见习近平也没戴口罩，包子里也没戴口罩，估计觉得没事了所以呢就有人就是分析很有可能是林郑月娥是无症状感染，然后呢这个把这个病都带给了这个包子里。包子里嘛，你想想一天到晚喝酒，身体不好，整个身体素质非常差的这个你天天这个吸人血也没用天天采阳补阳也没用，那没用的，你体质差了，喝酒脾气不好，你看那张脸都拧成道一样，身体非常的差，素质非常的差这个时候很容易就感染上了。老头子的嘛，也是奔70的人，那马上就70岁了，你说是吧？所以呢，说是林郑月娥把这个病毒感染给他了然后说的是有鼻子有眼的。这个东西到底他有没有生病到底是普通的流感，还是嗓子痒咳嗽几下，还是什么别的情况咳嗽的情况，你不知道。总归第一，咳嗽是真的全世界人民都听到包子里在打喷嚏，在咳嗽在一边咳嗽一边喝水，再调整一下，这是没问题的。第二是林郑月娥的这个一个身边的一个助理感染上的冠状病毒，这个也是真的至于包子里到底有没有感染病毒不知道，至于包子里呢到底是不是有流感也不知道。总归他咳嗽的时候，下面所有的人都很尴尬都瞠目结舌，都盯着包子里看我们的一尊是不是生病了然后他要生病了就好了，所有人都巴不得包子里赶紧死嘛。为什么呢？
因为包子弟在的时候就叮嘱所有的官员来反腐败呀，是吧？然后闹得这些官员吃喝嫖赌的幸福生活从此就没有了呀。那谁不希望包子弟早点死？你以为就我们希望包子弟早点嗝屁吗？不是的，啊，全中国人民，尤其是那些这个官员，个个都希望包子弟赶紧死翘翘，这样的大家继续按照过去的生活，继续吃喝嫖赌，继续混吃等死，继续这个大家都是贪污霸二奶，多好的生活！你说是，非得要出个包子弟啊？而包子弟自己呢，一边喝茅台酒，一边搞女人，他不让别人搞，自己天天吃山珍海味，不让别人吃饭，还要吃3个菜4个菜，这个日子过得下去吗？啊，所以都希望他死啊。但是我说的这是一个旁门左道的一个消息啊，这是一个猜测，也是个边角料，不算是正菜。正菜是什么呢？当然就是包子弟的讲话呀啊。包子弟发表了一个据说很重要的讲话，我看很多海外的中文媒体啊都在报道啊，写的还挺长啊，什么 BBC 啊、CNN 啊都在报道。大概其呢，包子弟就有一个总体的观点，就是今天的这个时代，全世界啊出现了前所未有的新问题。那中国呢遇到了前所未有的新麻烦，那怎么办呢？哎，这个讲话里面有很多东西是值得推敲的啊。而且也证明了包子弟他并不是特别的傻，他也看到了问题所在。比如说啊，全球的这个中国的制造业的中心的地位正在消失，那是事实嘛？所有的大公司啊，真正有情况的、有前景的、赚钱的制造业都已经离开中国了嘛？这个时候中国到底怎么办？哎，所以他就提出那句话：怎样从这个过去的全世界的这个产业的制造业的中心啊，转换成以后的一个成功的内循环，自己吃的屎自己拉啊，这是个问题，中国没搞过，哎，这就是所谓的前所未有的新情况。还比如说中美贸易啊，这个单边主义，然后的霸权主义啊，这个中国怎样从这个中美贸易的困境中走出来，同样也要实现这个自己吃屎自己拉屎自己吃的内循环，中国也没搞过。离开了美国，中国的日子还能不能过啊？就这些话啊，大概其呢，从这些话里面呢，你可以骂他，但是呢，啊，你得承认一个事实，包子弟知道自己的日子不好过，知道自己把全世界都惹毛了啊，还说啊，现在全世界的疫情很严重，没有从疫情中走出来，中国怎样从疫情中走出来，然后恢复经济，这过去也是没有的情况啊。这个怎样呢？从这个疫情状态开始真正的内循环，自己的吃屎自己拉也没搞过，对吧？都没搞过。所以你从这些情况发现，包子弟也意识到他闯大祸了。还有就是全世界都在封锁中国的技术啊，尤其是点了深圳，深圳有好多家这个高科技的企业，那当然就是华为喽，是吧？啊，这种烂公司了，是吧？然后被美国封杀，然后呢失去了这个它的一个所谓的供应链，所谓失去供应链就没有芯片了呗，没有系统了呗，什么都没有，你怎么做啊？啊，中国的公司、创新公司、高科技公司怎样从这个全面封杀的这么一个状态走向一个内循环，自己吃屎自己拉啊，也中国过去呢也没搞过，前所未有的新情况。这些东西呢说的也还挺到位的，说实话。但是有几个很重要的问题啊，尤其是有一个重要的问题，包子弟他不愿意反思，他也应该是没有反思吧，因为中国人没有反思的习惯嘛，就是他没有意识到这凡此种种的问题，其实都是你包子弟自己一手导致的，是你自己造成的。你想想是不是啊？这有几种解释，要么就是这个包子弟造成的，要么就是川普不是个东西啊！你不要怪我习包子，你怪川普是吧？他大概其就是这个意思。因为如果是习包子造成的话，你可以说为什么这个什么啊江泽民没有造成的，胡锦涛没有造成的，为什么你到你包子弟手上去造成的？就是他一手乱搞，啥都不懂，一通乱搞啊，就导致了这样的结果。但是他不会反思啊！你想想，如果没有包子弟的这个一通乱搞，秀肌肉，大国崛起，然后要取代美国，要设计人类命运共同体，要搞这种所谓的这个挑战美国的事情，你说美国人会突然脑子有一天早上起来突然醒过来发现中共是最大的仇敌吗？他不可能的。美国人在这个温柔乡里面吃吃喝喝吸大麻啊，搞同性恋，哎呦喂 LGBT 搞了这么多年了，各种嗨，他没空管中国的事情，他们自己嗨着呢。
这会儿突然怎么就发现，中国成为美国的最大的仇敌了？是因为你又偷技术，你又不遵守贸易规则，这个游戏玩不下去的。所有耍流氓的手段，你就是一城一池，你搞一搞可以，但是你不可长久的搞，总有一天对方要醒过来的。就像2个人，就像4个人打麻将，啊，其中有一个人你一次性的玩猫腻，你作弊是不是？啊，你偷牌呀，或者是你完了以后，你看别人的牌底牌啊，这些东西你搞1、2次，别人可以原谅你，当你没发生是吧？但是你天天这么搞，每次打牌都这么不遵守规则，那谁还跟你玩呢？最后大家就掀桌子了呗，就把桌子掀到老子不跟你玩了，行吗？傻逼！但现在美国就这么一个状态。你看这是谁搞？这是共产党，它本身就这样搞的。所以你要讲解决这个问题，我觉得第一位的因素是你要承认自己有错，在贸易上你有错吧，对吧？中美贸易上你有错吧？你想想，你很简单的，你从数据来讲，你每年都有5000多亿的贸易顺差，你跟谁都不同意啊！大家都是人要过日子，你想赚钱，人家也想赚钱，凭什么让你贸易顺差啊？然后你通过贸易，你长期的这个是所谓的这个偷人家的知识，偷人家的新技术，这是事实吧？你不然你怎么承认要尊重别人的知识产权呢？是不是？所以你一定要反思自己的错误。还有就是这个冠状病毒这个事情，你再怎么搞，你也无法掩饰这个东西首先是从中国开始的。你可以说你不是从实验室培养出来的，你可以说你自己也是伤害者，你可以哭，你可以躺在地上撒泼打滚，你都可以，你不承认可以，但是你无法掩饰一个事实，这个东西它就是从中国开始的。这个事情而且是在你细胞子时代搞起来的，那没得可说的事情，是不是？这个时候人呐，聪明一点的人呐，就是你应该要承认自己的确有错，知道吧？你要承认自己做错了，向人家说声道歉，这事儿就过去了。这是我苏老师的著名名言呢，就是一个人犯了错误，第一步他就不承认，死不承认，不是我搞的，跟我没关系，是吧？第二步。然后就把责任推给别人，不是我搞的，就是你，就是他，就是张三李四王五，全是他们不对，我一点问题都没有，是吧？第三就是推不掉了，推不掉怎么看呢？就是装死装哑巴，不知道，我不知道，你不要问我也是受害者我也不容易，你说是不是？怪我干嘛？不是，是吧？那你就装哑巴。第四就是什么呢？然后大棒就要打过来，对方就要开始干你了，这时候就开始就说哎呀，我就哭就说你不要欺负我呀，我们落后，我们就落后就要挨打吗？就开始哭穷，你知道吗？所以你看中国又开始哭穷，我们是个发展中国家呀，中国还有很多穷人呢，你中国穷个屁呀！你每年不知道花了多少钱，是不是？每年不知道撒了多少钱，你这2天又细胞子又大傻逼，这个大傻逼都不是个新闻呢，没得说，又一次性免去了这个过去20年的非洲15个国家的什么无息贷款。所谓的无息贷款免除什么意思？就不仅仅是你不要交你没有利息了，然后呢你的本金中国人也不要了，共产党包子里也不要了。那为什么要把这个钱突然就免除了呢？道理很简单，就是因为昨天我讲过的很多人他不爱看这些消息，这些消息才是真正重要的消息。我做了一期节目都过了1天了，才6000个点击，这是史上前所未有的。我就讲这个联合国这个人权理事会被共产党完全收买了。我告诉你，这个消息才是今天这个时代最惊悚的消息，才是最重要的消息预示着我们这个时代是最黑暗的时代预示着我们这个世界是史上最悲惨的时代。我跟你说你想想，以人权为幌子的这么一个联合国的组织，完全被共产党包子地控制，这是一个怎样黑暗的时代？这是魔鬼掌权的时代，他们一点点圣经的知识都没有。在里面，我在很少的几个评论里面，我看到有一个评论，我跟你说，我很谢谢这个朋友他说的一句话让我真是热泪盈眶。他说：“哎呀，反正我也没几年活了，我最多还有3、4年在这个世界上生活然后我就去天国了。我把这个世界留给包子里，留给共产党，让他们继续在这个世界上享受这个世界的痛苦吧。”这是个非常智慧的长者，我觉得肯定是个老人了真的很棒很棒我看到你的话，我真的非常感动。这个世界是个悲惨世界我不留恋这个世界，我的日子确实过得挺好的，我的身体也不错。但是我告诉你，我真的一点都不留恋这个世界。我明天如果死掉，我一点都不遗憾。这个世界真的是不让人
完全不让人留恋，各种人性的黑暗，各种魔鬼的掌权，流氓当道，真的是魔鬼当道，正义的力量得不到一点点彰显。但凡你一个有爱心的人，在我们这个时代总是被人谩骂；但凡一个有正义感的人，在我们这个时代总是被人攻击。真的是，真正得势的就是包子力这样的人。这是个怎样龌龊的时代？你想想是不是？所以人呢犯的错误就是包子力这样，最后你就把所有的这个改进的方案都把它弄丢啊，然后自己去到时候整个国家都栽在地狱里面去。我跟你说所以你看包子力他给出的方案，就是面对这么多情况我们怎么办呢？他给出的方式是个非常变态的方式，我称之为典型的变态，就是一个不承认错误的人就是我就想起一些很中国化的一些成语吧，不叫成语啊，中国化的一些民间的俗语，比如有一句话，又要马儿跑得好，又要马儿跑得好，又要马儿不吃草，你说是不是又要当婊子，又要立牌坊，就这种句子最活灵活现的描述了就是当下包子力土工的他的那种行事的方式，真的就是这样子。你比如他说的是什么又要扩大开放，对吧？但是呢，他又不承认自己在贸易规则、市场经济的规则公平的贸易之间，你存在一个巨大的一个破坏性的作用。你中国是这个世界上文明世界规则、市场规则、贸易规则最大的破坏者，这是全世界都认可的一个事实。世界贸易组织、世界卫生组织、世界人权理事会这种东西之所以搞得乱七八糟，之所以混不下去，就是因为有中国这一颗老鼠屎，真的就一颗老鼠屎坏了一粮仓好稻米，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啊？所以中国是个规则的最大的破坏者，但是你又还要改革开放，谁跟你开放？你开放是什么意思？开放就是让你与外国人做生意呗，与英国、与美国、与德国、与澳大利亚、与加拿大、与日本与韩国做生意，你说对吧？但是你又不遵守规则，谁跟你做生意？你开放有什么用啊？是不是？就是你包子力，你就像你那玩意儿，你臭烘烘的，你跟毛泽东一样，几个星期不洗澡，完了以后你还拿出来秀，还到处还给人看，你整个世界都被你那个东西臭烘烘的熏的不行了，谁跟你开放啊？你说是不是？道理非常简单的，不是说话难听，就是他完全意识不到自己的错误。另外一个说什么呢？就是又要自力更生又要生活改革。自力更生是什么意思？就是什么东西就自己来吧，我现在挺好的，我就自力更生，我自己靠自己搞得定，你说是不是？那搞得定你为什么还改革？你改革个屁呀，是不是？你不过改革的意思在这里就等于是内循环嘛，内循环就是自己拉屎自己吃嘛，那内循环的意思，内循环嘛就关起门来自己玩嘛，那不就是自力更生嘛？你一边要搞自力更生，一边为什么还说什么改革呢？就是我告诉你这句话。你稍微有点正常的常识的人，你就知道包子力他现在没话可说，他必须要把话说的这么拧巴，必须要把话说的这么别扭，必须要把话说的这么变态，是典型的变态。我严重怀疑包子力是一个什么，是个性变态，知道吧？是一个他妈的有各种这个不良嗜好的家伙，他不是个正常人。你稍微正常点，你大大方方的，你就想干什么就干什么。比如开放，那我去检索我的国家有哪些政策，哪些这个行业它不够开放，哪些是贸易壁垒，哪些是这个对这个破坏的人类的贸易规则的东西，我把它改过来，我不就得了吗？是不是？比如我要改革，那我就改呗，哪些地方我是，比如产权呢？比如说准入比如说国有企业是不是各种各样的东西？比如说你一党独大呀，你共产党这么大，你怎么改革？你改革你自己改自己嘛，是不是？你这个东西就是你什么东西啊？我们有信仰的人有基督信仰的你就知道，你要向着标杆直跑。这句话可讲的难了，我跟你说，不理解标杆直跑，就是人做事情你不要假模假式理中客，不要装逼，你知道吗？真的把话说难听点，你不要假装理中客，不要假装这个也要那个也要，那是变态。你应该要什么呢？你应该要心无旁骛，你应该要剑走偏锋，你应该要勇往直前，你应该要什么向着标杆直跑，你不要有任何其他的彷徨和犹豫。当你锁定了方向以后，你就要努力去朝着这个方向不断的冲刺。你想想，你一个运动员，如果他是一个专门跑100米的，然后他一边跑一边要想，我到底是左走还是右走呢？我是前走还是后走呢？是不是？
你现在发枪，你一想，人就是什么都不要想，就奔着前方的目标，以最快的速度和最短的距离，不要有任何的中途的彷徨和转折，向着那个冲刺点，勇敢的、迅速的、决绝的、毫不犹豫的冲过去。你说是不是这个道理？人生也是这样，一个国家也是这样，不要变态，不要装逼，不要犹豫。基督信仰就是这样子的，像个标杆直跑。你什么时候把这句话都搞清楚了以后，国家也就有福了，你个人也就有福了。我告诉你，谢谢大家。